今天给你找了一个婚姻方面的导师，这你叫李小牧先生，你听说过他的英雄事迹吗？听说过，在那遥远的日本，对，那条街上我还去过呢。这是你看我这兄弟就是帮忙救场，就是从日本飞过来啊，来参加我这个支持我这个。你说我在，我特想知道，我今天刚刚下飞机，就是现在主要时间还在日本啊。对，我主要长时间在，差一个小时，哎。小木老师，您那条街上，你就叫小木哥就可以。哎，小木哥。对。您那条街上，只要是中国人，就是在那边营业的话，都是您的人吧？啊，不，都是游客，中国游客也是他的人。不是，就除了中国游客，就只要在那里有工作的，就是、都是您的人吗？不是，不能这样讲。我只有两条街，还有其他街是别人的。他的势力范围两条街，那可厉害了。但是就是小木手下的这个小弟啊，我跟你说，李艾，下次去我应该给你介绍一下，帅哥，东北的是吧？是，而且小木手下的这个小弟啊，特别靠谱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这我到他那儿去找他玩嘛，他就得带我去一些什么，没去那些场所啊，去歌舞伎厅、餐厅是吗？哎，然后就我给你看一看，小弟安排的特别好，就说哎，斗哥怎么，你知道，咱一看就是这江湖上哈，这个特别地道，所以我说你这小弟，而且小弟还是个好老公，对，那么帅一个小帅哥哎，竟然是个老公，娶一个日本媳妇儿，对，娶日本媳妇儿，而且还不像小木这么花，是吧？特忠实，对，小木花吗？小马哥，真的，小马哥，他本来就是姓马，叫小马哥，对。为什么我觉得婚姻问题呢？你可以请教他呢。他结了六次婚，有七个老婆。不是，结了七次婚，有六个老婆。结了六次婚，有四个老婆。哎，怎么少了？不，等于四五六是同一个人吗？就离了四五六，离了又结是吗？对，所以我还是记旧情。您确定我真的要咨询他吗？冯哥觉得你应该咨询一下，要不冯哥等不及了。你生命还有很长，你说现在大家那个要多活好长时间，过去都是六七十岁嘛，不，有的是机会。现在100年了，大家有的是机会，有的是结婚的机会，是吗？对，有的是离婚的机会。这里面我，哎，就是说这个，当然现在这个李艾也特别红，对吧？是吧，李艾？但是李艾，你对网红是怎么认识的？我不知道大家感受的这个网红是啥样的哈，因为我之前呢还真的去主持过一次，就是关于网红节，就是类似于就是把还挺顶尖的一批网红聚在了一起，然后评了个奖啊。我是见到那个观众席上面所有的人都在直播。那些网红那可能是，比如说我也主持过类似于这个汽车发布会，那是吵成一片，就是我在上面主持，下面一帮姑娘们还举着这个自拍杆在那接着说啊，也有这样的。你说这个，我不知道有没有冒犯哈，就是说你也是模特出身，对，你觉得对于比如说这个你主持这个汽车模特的这个啊，对车模身材的要求和你的身材有差别吗？到底是车模还是网红？这得分清楚。先说车模，它不太一样，差别是不是车模需要更丰满、风骚一些的？因为像你这身形就是标准模特，比较瘦长的。对，就是我还不够玲珑剔透。你像是这样子的，那个玲珑是玲珑，剔透没法剔透。他有时候那个他也挺剔透的啊。所以模特如果像我们这样时装模特，最主要服务的是衣服。那车模呢，它就是它要服务，它不能说服务车，但它需要的一个最重要的这个关键点是要吸引眼球，让更多人来这个展台。像文涛这样的猥琐中年男的一看这女的就觉得哎呀，我要买这么一个车，旁边已经坐着一个这样。不是，你想想车展有多少个展台是同时开放的，你不像 fashion show 这一场就这一个秀，是吧？大家坐到那儿静静的就看舞台上这些事儿，但是你车展多少个展台同时开放，但是你这么多观众进来，你没有办法，你怎么用更好的办法把观众就吸引到你这个展台上？特别而且大部分买车的还都是男性，对，所以对吧？只有靠你同行了，对，所以他当然这招你说他高不高明吧？个人就是这见仁见智哈，可能有些真不高明，因为来的看如果都看美女了，对于车他可能也没那么关心，他只是赚到了这个彩头，他不见得真的达成了买卖，所以这个事儿也有待商榷。小木，你觉得这个现象吗？就是说中国的这个车展呢，搞成这个车模选美大会了，对，日本宣传汽车会。也是这样，也会穿得很性感，但是没有中国这么暴露。会请什么那个
波多野结衣之类的。AV 女优一般不会，但是他有专门的。你想的也多。我想放宣传汽车。他会有专门的这种就是车模。车模当然跟刚才李艾像李艾讲的一样，就是跟服装展示不一样，它主要是展示车嘛。那女孩子怎么吸引她，不是说想象日本是个色情大国就是用性来表现的东西，但还是会有，就一定是很漂亮，该有的地方必须要有。我不是批评你们啊，就是服装模特儿有时候没有胸反而更时髦。但是呢车模必须要有胸。我都不敢往哪看。车模必须要有胸。要有胸。所以你看中国的车模当然比日本还夸张一点，几乎就没有那个罩子在上面。剔透。就搞剔透的。对。就搞个纱挂在上面，真的吸引眼球。冯哥对这个很有认识了。从来没去过车展。我给车代言过，但从来没去过车展。但是你是网红啊。那我知道不得有别意。咱们几个里边，我觉得要说目前来讲最网红的应该算冯唐了。他是在网上资深网红。网红，你这就本来我都跟你说，我跟那个优酷的人说，我说我们这节目这讲文化的多高尚啊，你们都干嘛不宣传呢，不力推啊，是吧？然后他们一看这名单，说哎，你要多请冯唐这样的，我们就给你推。就是我们那个优酷的那个粉丝啊，都是喜欢冯唐，自带流量，这叫做是的，流量小生。对，现在这叫流量小生。哎呀，真是。所以，而且他不仅是他是流量小生啊，他现在啊推出一个流量老旦。我注意他的朋友圈，就冯唐。冯唐挺有意思，就是他老是发。我发现你跟你母亲之间晒妈，有一种特殊的情节。对吧？你可以先看他整天在朋友圈里晒他妈。你可以看看他把他妈也晒成朋友圈网红了，咱看看。你瞧。你看这头发。好酷哦。你再看下边。呵，你瞧这一个。你瞧。哎呦，这家伙。老太太80岁了，八十岁了，能吃能喝能骂人。就是你的妈妈跟我们传统意义上的那种妈妈好像不太一样，挺奔放的。她蒙古人嘛，她如果在早年就是萨满教的这个教主的，就是她语言很丰富，特别幽默，酒量很大啊。她也很多我写的东西一些用词。是来自他喝多了之后的一些想法。挺好挺好。咱们知道创作的源泉是谁了。我也喝酒先。但是小时候他对你的影响是什么？是专横型的还是什么？没有，他第一呢就是不管，就你爱干嘛干嘛，爱看什么书看什么书，爱做啥做啥，不上学就不上学，拿第一就一直拿第一，就反正你就散养。第二呢是我买书他给钱，别的就不给钱。然后第三呢，天天家里就有点像这种环境似的，流水席，总有十来个人在那吃东西。我爸就在厨房做饭，就一句话不说，然后他从那儿跟人摆上，还那么吹牛逼，我操！然后说张家里长什么之类的，你会发现，就这么一状态，跃然纸上，就这么一状态，好像，而且我就感觉动不动是啊，能把你爸爸给打一跟头那种感觉的是吗？他倒不太动手，但是不太动手，一定要注意这俩字儿，不太动手，怕打残了。我爸年轻时候真是。小鲜肉小帅哥，他就图色嘛。后来我妈老说为什么嫁给你呢，后来我说你贪图人美色嘛。所以你看他妈妈是这种荡气回肠的这种啊。这也是，但是我也给你看一个网红，我们这个节目啊就是做过实验的，就都被废弃了，录过一些节目，因为那个做那个样片做试片，然后在深圳呢录过一回，他们真给我找了一个网红。这网红从哪儿来的，从惠州还是从哪儿我记不清了，但是也能够达到百万的这个量的，结果就跟我们坐一桌。我说就是说咱有觉得说网红好像是不是什么都不会，也不一定，也不是的，他至少得会聊天，会跟这网友聊天，没错。后来我说咱们这示范示范，当时桌边啊就跟我来这么一段，我说像这真的一样，再拿手机试试。你们想不想看看？看看这段效果非常好。哎呦，你瞧瞧我拍的，哎呦，好，机器拿高一点，梨花带雨啊。哎呀，一脑袋黄毛啊。好啊，行，现在直播开始，1 2 3 Hello 大家
家好，是蒋蒋娃，然后今天又见面了，我又来了，然后你们是不是等了我很久？是啊，真的吗？等了两天了。真的吗？我今天呢就是跟那个老师们去录节目了，然后我刚回来。觉得哪个老师最帅呀？我面前的最帅。觉得哪个老师最丑啊？我旁边的最丑。啊，都很帅，都很帅。好，我现在送你个林宝基尼。哇，谢谢，好开心。但是你得跟我唱首歌。好吧，那你想听什么歌？你可以点一下。对你爱爱爱不完。那要开始唱了，随便意思两段吧。好。对你爱爱爱不完。好了吧，就这意思。谢谢谢谢谢谢。哎呀，讲的不是这多好，这多吸引人呢、啊。对嘛，比咱们节目好看太多了。早期进凤凰就没你啥事儿。是是是是。哎，作为一个综艺节目的主持人，你看到这种表现，你打几分？很放松，很自然，就他跟主持当然不一样啊，就是因为我们主持的话，他还有一个什么调度啊，什么节奏啊啥，他这个其实他这个难度有时候还挺高的，还真不是有时候不是我们能干得了的事儿。他这个您这个其实对他来说跟他平时不太一样，他那个平时应付的可不是一个人，他应付的可真的是不知道是多少人，而且他这样屏一反过来，他下面全是那个留言，人家还有一些网红的，对，但是有些还会有自己的口号的，什么上来是什么什么蓝宝基尼刷起来，什么什么火蓝色叫妖姬什么送出来什么，我不太会啊，反正就是还有口号，先走一遍口号，然后开始跟大家聊天这种，啊，但是这个。分寸很重要。哎，小木，你能想象到我今天我还看见一个直播的一个女孩，我不知道她那个说的是有一个那个就是土豪啊，就给她是真给了100万，反正他们就说是100万，我不知道100万是她这种网络的那种代币啊，还是好像是刷了，我不知道准确的这个数字哈，反正是几百辆蓝宝基尼，还是几百朵蓝色妖姬，类似于这种，她一个蓝色妖姬好像就是价值几千块，所以最后是100万，就是夸100万。那女孩，我你想，就我要换我也哭了，什么都没落着，这就一下子，我的天哪，100万就来了，100万，你说日本那个。AV 的那个，那女优那么体力劳动，那才挣多少钱呢、啊？就是、你这怎么比啊？现在 AV 拍一部片子也就是10万块、20万的日币哦。日币啊，日币不是币太便宜了吧 ？AV 女优10万、20万日币是多少人民币啊？因为现在因为网络的影响，现在他拍一部片子已经对很少，所以他有10000多现在卖不出去的。天哪，要男的吗？男的就更少，男的都是男的钱更少，而且男的只有1%是男 AV， 在日本这1%，所以有10000个人的话，你只有100个人可以真正能做出来的这种。你像就今天的很多这个网红，你觉得他们的这个脸啊，不都说是锥子脸吗？什么整蛇精脸？对，蛇精脸。但这个蛇精脸的这个美审美的源头。有人说是什么，我就不太懂了。有人说日系的，有人说韩系的，你明白这个吗？我也不是很清楚为什么，就但肯定是跟上镜有关，就是因为上镜现在我们都是16:9，但是那个拍出来不是人都会胖一点嘛，但是很多就是演员他上镜啊，他好看的话他必须得瘦，真人看特瘦，你就是就现在得天独厚，上镜就圆起来了，对，他都有点偏。稍稍宽一点，咱这他还宽，我上镜是胖的，成案板了。对，我跟你说，我就好多观众真见到我就会，特别是老上点年纪的观众看见说，妹子，你真得那个，你看你都瘦了。我说我一直都这样，只是上电视就胖。对，他就没办法。主要是拉着你的手吧，从日本那个瘦了。哎，是好，有可能是哈。绝对，我跟你说，我们那儿就我亲眼见的，就一个就是美女记者采访一个那个老人。老人家真的是一直在沙发上就这么这么说呀，我们那女记者撤呀也不敢撤，就一直拉手拉手完成了整个采访。哦，占便宜了。不是，我就说小木，就是他这个我想请教什么，你看好多女孩啊打扮的就像那个卡哇伊，什么叫卡哇伊啊，就可爱型可爱型的，对吧？卡哇伊，人家懂日文的。对，我就说日本的这个网络也很发达，好像网红是不是只出现的就是中国显得最火的这么一种经济？日本也有，但有中国这么厉害吗？没有中国这么普遍，但是最近就在我这次来之前的2个星期以前，全世界放那个视频最多的叫 Bigo 上。
屁股是一个男的五十来岁，屁股上，屁股上，屁股上，对。然后呢，他就打扮的花里胡哨的，戴点黄帽子，他就把那个 pen 就是笔，笔和 apple， apple 是苹果，的英文几个单词把它串了，就只不到一分钟的一个节目，他自己自拍的那种，然后在全世界现在点击量最高，连续两个星期视频叫屁股上，那到时候我们可以再查一下。你可以把，但是日本有这种像我们说打赏的，没有他能挣这么多钱，没有没有。你知道现在中国这个网红这么点小女孩就是千万呢、啊，年入千万呢、啊，还是月入千万，甚至是。哎，我在日本有一个朋友，我还帮他做过一次直播，我带着他一起在歌舞伎町晃了一圈，牛郎店啊或者什么，结果他现在不见人了，干嘛？他本来在日本做直播，他现在回中国来了。当然。人家投资他300万，哎。当然了。就像那100万拿的一样的，其实你看到真人啊，我们太熟了，我真不觉得她漂亮，连她一半都没有，真的。但是她就是可以拿到300万的投资，那你去能拿到600万呢？哦，但我可能不具备那个能力呀、你要在日本那个环境，你一定会，因为那个环境就给你了。比方说，你去找找牛郎自拍一下，是吧？找牛郎，然后跟日本的那些 AV 女人，对，好像你环境不一样，舞台不一样，好像是一份工作的感觉哈，找找牛郎。这你我就是说，他们不能靠这个，在日本不能靠这个挣钱。不，在日本是没有这个，没有像中国在网络上，日本的网络现在连拿一个手机去刷钱都没有。我看我在深圳的时候，上次去吃米粉，一个小米粉店你都可以用手机在上面刷的微信群，烤白薯都微信。对啊，你看都可以。我操，中国已经发展到这么快，这我都吓一跳。就是日本不是苍井空都改行了，对，所以他不就到中国市场来了。苍井空是不是发了？就是对于在 AV 女优来说，她是不是在中国市场当然已经发了，因为她有流量嘛，因为她有流量，流量空，流量空，流量，流量小声说说，流量小声说什么？说啥呀？不，你是网红嘛？这网红其实不是骂人的，就是时代变了嘛，从某种程度上，它只是一种存在嘛。对，你要正确的看待，不要内心有很多挣扎，对吧？我特想知道冯老师，你觉得就是这种打赏的这种制度啊，就是你觉得是什么心态呢？也没人给我打赏，我也没给人打过赏。冯老师，你怎么自个儿就把当成被打赏的呢？他问的意思是你是打赏的，所以我说没打过赏。就是你觉得，就是以你的分析的话，你觉得为什么就是这些会就是那么多人打赏，然后冲动型消费？冲动型消费。你比如说，你看就窦文涛哈，你看久了。觉得要不然觉得挺可爱的，对吧？那个比王宝强好看啊，什么之类的。有时候他挺可怜的，唱支歌。拿你比一下吧，你比一下。我这瞧过吧，然后说给他打个赏，让他给你唱个歌，对吧？然后我要是一个老阿姨，我觉得哎不错，又觉得你又瘦了，再给你打个赏。其实可能很多冲动型的。但是你是他还是个商人呢，他不光是个作家，就是他投资啊什么的，就是麦肯锡就是做过10年咨询。对，你看，我就说这个投资咨询，现在很多人就是今年，你现在就是经济你也知道吧，说进入最寒冷的一个冬天，说这帮网红经济大面积的坍缩崩溃，就是很多风险投资都把谁谁谁列入黑名单呐、什么的。就是有些人就说这个中国现在这个网红经济就全世界独树一帜，虽然别的也有，但是能产生那么大的经济泡沫在今年很罕见，但是他们就说就速朽速烂。你从投资人的角度看，你觉得是吗？我觉得是，总是一批一批的，它一个像一个金字塔嘛，一大堆人进来想当网红，对吧？然后慢慢开始红起来，10万级、100万级、1000万级，总会冒出来，总是少的，下边一大堆人总是往下掉下去，然后会有新的一批涌上来，老的在，就比如说一个，就像一个品牌嘛。比如苍井空，10年前可能好多人不知道，那10年之后也不见得有，对吧？他在日本没人，就根本没什么在中国怎么样。有这么一个品牌，从成熟到衰落，再有新的品牌进来，那网红到底是一样的。哎，小木，你现在你这个跟风月场上打滚的人哈，你是不是觉得这个中国，你的祖国，现在是女孩的春天呢？是赚钱的春天。是以前我觉得日本是女孩的春天，对吧？为什么？因为日本有色情行业嘛，有 AV 嘛，可以公开的，而且合法的嘛。但中国因为没有男孩的春天，不是女孩的，因为他能得到很多钱呀。
天哪，那当然，他跟所以在他年轻的时候，他能挣的就尽量去挣，但是现在不是这个时候，所以是网络的时代，那变成中国的网络反而比日本更加先进。你看，首先我们跨境电商是中国搞起来的，那网络上去买东西啊，什么淘宝啊，什么京东啊，这那的，我还去参与过呢，去年，嗯，那这是网络的，嗯，这个消费，这个东西就是，但可能就是一阵时间过去。但能不能坚持三年五年，这不知道。那咱们现在说的多数都是这种叫秀场网红，秀场网红就唱个歌啊，跳个舞啊啥的。其实现在有一批网红，这个生意做的是真的很好。嗯，他们在淘宝上卖衣服，一个亿呀，产值。哎，对对对，李艾，你这个真的是厉害极了。这是不是叫淘女了？那他跟淘可能也有点这个关系哈。他就是，他就是本身自己长得就是属于女生觉得好看的类型。哪些是女生觉得？就他可能本身长。我不是吗？我不是就他是那种就是女生觉得没有特别强烈的攻击性，可能相对是可爱一点点的那种，可能蛇精脸就不属于是女生喜欢的类型了。然后他是女生也觉得他蛮可爱，是女生想要成为的那种，那种感觉，他童心看上去也喜欢的那种。你说的这个还真是有意思，就是说实际上现在是女性经济了，当然就是你在找着就是说满足这个色狼那一套啊，不好使了。对，而且什么叫女性经济，就是你看我现在跟一些女孩聊天啊，女孩就觉得咱们的男人呢都是傻叉。那是这谁说对了，女孩就说你们觉得哪个女的看见你们就眼里拔不出来了，怎么可能。他说就是说我们女的最会看 bitch， 就是说我说你怎么知道谁就是 bitch， 他说我都不用，我一眼就知道他是 bitch， 这是我们女人天生的能力。他说你们男人就看不出来，我们一眼就知道那是个 bitch， 你们全都扑上去，就是说他就看男的全扑上去，那个人就是 bitch， 是不是这样的？那我可能不具备您刚才说那朋友的能力，我还真是做不到一眼就能看出谁就是个 bitch， 我还真是不行。我揣测跟冯唐揣测的差不多，大概就是说呀，你看首先是不是比较性感呢？或者说呀，这哎，他会比较骚，眉梢眼角的白莲花是吧？那叫圣母婊。你还知道？我现在知道多了。哎，但是你别说哈，就有交了一个90后女。不，没有，别拆我台。我跟你说，现在我知道，现在还有普洱婊，你听说过吗？没有。普洱婊是什么意思？我现在就是普洱婊，他是普洱男婊，就是这种普，你能想到普洱婊就泡茶的婊，感觉白鹤亮翅，韩信三点清雅呀，来了茶盘给你一弄，然后这白衣服啊，这一套摆个茶席啊，对对对，韩信点兵啊，关公巡城，做出一副那个很清雅的样子。但是实际内心满是风骚，这叫普洱婊。哦，第一次听到。心机婊、绿茶婊，你知道吗？哦，这绿茶婊知道啊。对，普洱婊，念个唐诗啊，背个宋词啊，哎，去个台湾啊。这品类你们都知道比我多清楚。哎，你别装糊涂啊！他摆这些东西有很强的既视感。别装糊涂，不是，我就跟你探讨，就是刚才你说这问题很有意思，就是说，这个网红，过去像咱看到的很多打赏100万的这个，那个呢，这是吸引男人的，对对吗？还有一票呢，是专门就是吸引女生的，而吸引女生这部分的产值，就是它就是变成，比如说服装啊，然后化妆品啊，对的，然后小孩的东西啊，对，孩子的东西啊什么的，它这种就是完全变成了这个产业链了。我知道有一个就做的最大的那个女的，我觉得实际她还是有这个一种触觉、嗅觉，对，时尚的嗅觉，各个女的都穿上衣服，她在。经常照，但是这些女网友们就觉得她代表时尚，就跟着她买。你觉得这个是什么？她肯定是有她自己本身能力的地方，就是她对时尚的触觉跟这个敏感度，她知道这几件，比如说我有这几个款式可以挑，我就知道这个款式会成为爆款。那这个肯定是你跟经验。你要干这行，你也是时装模特嘛？对，你觉得你能把握住吗？就是不好说。真的不，这个真的是夸一穿，因为有个什么东西在里面呢，就是我们接触的这个，它可能相对是时装产业的那个层面，可能在产业那一边，而不在顾客这一边。他们接触的这一票，他天天跟网友聊，你知道他们那个互动性非常强的，他天天跟他的顾客聊，其实是他就成为了顾客的好朋友。
他是非常了解消费者的，我不见得了解消费者，我可能更了解设计师，啊，更了解时装产业的那一块，所以这真不好说。你他已经特别明白他的顾客需要什么，所以当他一看到这票款式的时候，我马上就知道哪个款式明年能成为我顾客里的爆款。他就可以先下单，他等于是帮着他的顾客先下了那么多的单，然后他也能保证把这些全部卖出去，这是一个好买卖啊，人家年收入过亿呀、啊，过亿、啊。我最近发现啊，在日本的街道上，各种就是像青山呀、代官山呀，包括伊势丹，好多中国小女孩自己拿个杆在那拍。对，他就是首先因为中国还没有的。到先进国家或者到日本，因为日本的服装时尚离中国很近嘛，都一样，黄皮肤，个头对吧，都长得差不多，肤色，然后那种形状，日本的设计师太多了，所以跑到那里去自拍，所以他从那里就可以发掘很多东西，所以现在很多中国年轻女孩子在那里买完东西，大包小包的拎到我们店来了，哇，坐在那里两个拿个，我想他们俩是网红。这个一问是长沙的，湖南长沙，他真是很有名。我上一个月去长沙的时候，他突然出现在两个人出现在我面前，哎呦，我说这两个怎么会来的？可能我发了微信啊什么，别的朋友，他本来就在长沙很有名的网红，所以他们就是到日本去取经，就发现这些经济信息的前缘，哎，找来，然后他再拿回来改良，就变成他自己了。这些啊也是不容易、对对对，是吧？对，他肯定有商业头脑，很努力的，他有他的商业头脑。你像我觉得这个，现在有些人就是说，比如说像你像李艾，你从小出道奋斗这么多年，是吧？这个饱经沧桑，就受尽欺压，没有等等，才有了今天，对不对？我这是取经呢，我这是对身心受到很多摧残。才有了今天的成就，对吧？哎，但是我都不好接这话啊！你说十八岁的，对吧？夸夸夸，就月入千万。你觉得这会对他的心灵啊产生什么影响吗？我都很爽的影响吧。我倒觉得给了他自信。如果在年轻的时候给他自信，如果他继续好好的走下去。他可能更成名，更能挣得更多钱。不管他两年三年，我觉得他可能更苦，他们苦恼的可能就是接下来我该往哪转。你红了一阵以后，将来怎么办？这事儿呢，就有点那前两天我们还在聊呢。他就你看泰国的那个，他不是每年都有那个选美皇后什么的吗？他也是一茬一茬的。是这茬过后，那天戴军，因为他不是很熟泰国吗？他还说呢，他说那个他为什么很熟泰国呢？他是泰国小王子，熟悉泰国什么行业呢？天天在泰国待着。然后他很喜欢在泰国买了房子什么的。然后他就说，这个人家前几年的这个皇后都已经不知道在哪里了，现在都大家只看到新一批的皇后，这都一样，都是一茬娱乐圈什么的，其实哪个行业都是一茬一茬的。那接下去往哪走，可能是他们更加重要的部分。所以他这个文涛能有另外一个生意，怎么让他们变成常青树？可以咨询他们，因为文涛十八年了嘛，对吧？对，我这个靠的是老腊肉的这个风干的劲儿，是吧？哎，这是一股邪气顶在屁股。其实很多时候，咱们都是就是说替谁替古也不他们不是古人了，很多人都在。我发现这个成年人就喜欢说，你看这些小孩儿，对吧？哎，就是图着一时的这个什么，但将来。来怎么着？他红的就是红一时，其实你焉知啊？对，谁知道自己不是人家自己不知道吗？我就是挣这个快钱的，我就是这一年挣了一千万呢，挣了一千万干什么不好啊？你想想那个就是年收入过亿的，这挣个两三年是吧？对，就可以嫁人了，就可以过上李艾这样的生活，还愁啥呀？就可以包人了，包人了，我够不上他那生活，过亿的，你说是吧？哎，但是你看这个冯唐，你对这个也比较了解，对吧？你说我为什么就我一写书的，你接着问。不是，我就说现在网红的这个词儿啊，越来越多见啊。你觉得网红？除了这些小女孩之外，好像还包括很多，比如说你也算网红。当然，对吧？可能因为我文章写的太好，然后被传的太多。就是在网上比较有名的叫那你说王思聪也算网红？那当然了。哎，那你比如说有没有电视红呢？电视红和网红也不是一回事儿，对吗？不是一回事儿。其实电视那时候有电视明星嘛，你还记得就是，最早的时候电影看不起这个电视，但电视越来越影响力越大了。
然后开始变成就是影视明星了，对吧？然后网络呢，开始大家也都是看不起，包括写作的时候说网络作家就好像相对差一点。嗯，现在这个概念就越来越淡，就是作家嘛。其实现在的社会上看网红，对吧？小姑娘一下弄那么多钱，其实有点鄙视她。我觉得不应该这样。一个多元社会，什么东西都需要